现在长满这个布袋莲，等雨季过了再来。掉这里看看。还有就是鲫鱼油了，看一下吧。
这个鱼丢开。行吧，准备搬街了，准备要搬街了，准备搬街，要跟我搬街。阿福大本营，阿福大本营，我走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伍白啊。今天在这个旧菜园这边钓鱼，之前有放养一些鲫鱼，看看状况如何，好像有生一些小鲫鱼。好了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